是比特种兵更厉害的职业，他们同样武器精良，身手敏捷，在世界各地杀人于无形，是专门为财阀解决困难的清道夫。而杰森是组织里的顶尖强者，他拿下一块浴室的瓷砖，又把洗发水挤在地上，接着从包里掏出一把锤子，准备就绪后，他将猎物的头按在水池边，抄起那把特制的锤子，干脆利索地将男人搞定，最后将浴室伪造成意外死亡现场。由于锤子的材质和瓷砖一模一样，警察根本找不到破绽。杰森越干越勇，竟然打算在特种兵的眼皮子底下暗杀能源公司老板。同伴开车逼停车队，杰森淡定穿过炮火，将微型炸弹贴在防弹车上，一声巨响后，车内被成功炸开。不等富豪做出反击，杰森就一发子弹将其解决。滚烫的鲜血洒在了孩子脸上，那双惊恐的眼睛让杰森愣在原地。他竟然当着孩子的面杀了人，巨大的愧疚笼罩了男人。警察趁机将杰森撂倒在地，幸亏师傅老白冒着危险将他拉了回来。在回去的路上，杰森精神彻底崩溃，决定退出组织，不再做清道夫。之后他回到乡村，和女友过上了平静的生活。可平静被一封信件打破，神秘人发给他一张老白的照片，要求他必须2天内到达指定地点，不然老白就会性命不保。杰森忍不住开口大骂，可老白是他入行的师傅，更是他的救命恩人。对方拿住了杰森的软肋，他只能乖乖来到信上说的地方。接待他的人竟是阿拉伯的酋长，酋长抚摸着自己的石油版图，正是这些东西害死了他的2个儿子。就在他悲痛万分的时候，最小的儿子告诉他，世界上顶尖杀手组织的清道夫能帮哥哥们报仇。为了事情万无一失，酋长通过绑架老白威胁杰森出山，希望他能找到伤害儿子的凶手。但酋长不想让自己的家族卷进麻烦中，希望杰森能把一切伪装成意外，这可是他最擅长的东西。只要事情做得干净，酋长就会立刻放了老白，还会提供500万美元的报酬。杰森拿到资料后神色沉重，凶手是2名空军特种兵，这次行动恐怕会异常艰难。经验丰富的杰森动了歪心思，他先假装答应任务，又提出条件去探望老白。到达牢房后，杰森又假装和老白酗酒，然后用茶缸一下打晕守卫。这时多年积累的默契起了作用，老白当然明白这小子是来劫狱的，于是配合他撬开大门。毫不知情的看守被1秒制服，两人拿着抢来的手枪冲出地道，一边开枪阻击敌人，一边艰难地寻找出口。在老白的掩护下，杰森终于发现一处上锁的大门，他2脚踹开铁链后，却看到酋长的小儿子早就等在外面。他满意的朝着杰森鼓掌，还说自己果然没有看错人。而他身边正站着2名壮汉，一人一把冲锋枪，两人可不想被打成筛子，赶紧乖乖放下了武器。杰森也只好去完成酋长下达的任务。这种棘手的任务必须找同伴协助。他来到曾经训练搏杀技术的拳馆，找到了昔日的2名队友。眼镜男负责信息搜集和攻击网络，而大胡子则是最好的狙击手。杰森向他们说明来意，大胡子当场拒绝，他们要对付的可是最顶级的特种兵。没想到杰森表示，只要任务成功，那500万他分文不要，全都让2人平分。面对如此大的诱惑，大胡子终于点头。但他们要暗杀的第一个目标正在参加特种兵的统一集训，想靠近他都是不可能完成的事情，更别说要将暗杀伪装成一场意外。此时他正在参加统一的体能集训，为了悄无声息解决他，杰森用假身份拿到了浓缩胰岛素。正当他穿着白大褂走出医院时，有人死死盯住了他。大黑是前空军部队的特工，最近发现自己的战友死于非命，虽然警察判定为意外，但他认为绝对是杰森一伙人动了手。而此时杰森也感觉到了危险，顾不得掉头开车就跑。大黑也一脚油门紧紧跟上，但被路过的护士挡住去了。杰森这才有机会掉头狂飙。2人在街头开始了速度与激情，最终在一个岔路，杰森甩开了男人，躲进附近的医院内。可他的脚印留在了新铺的地板上。大黑随着线索摸进仓库，刚进门就被杰森迎头痛击。可他毕竟是特种兵出身，没打几个回合，杰森就落入下风，被人狠狠扔进了柜子里。这可把硬汉森哥气坏了，直接抄起桌子砸了过去。2人赤手空拳的撕扯，关键时刻杰森绕到背后，一个锁喉将他放倒在地，男人竟然死死咬住他的手不放。杰森只好松开，又迅速将对手砸到墙上，最后攻击大黑下3路，一套完美连招成功逃脱。回到清道夫基地后，杰森决定速战速决，不能和特工组织正面冲突。当晚，大胡子开着卡车来到训练基地，吸引卫兵注意。杰森趁机翻越围栏进入内部，通过望远镜找到目标。尼克正好结束拉练，饥肠辘辘地等待着成绩宣布。杰森淡定地混入人群，跟在尼克身后悄悄撕开浓缩胰岛素，然后快速将粉末倒进对方杯子。毫无戒心的尼克将热水一饮而尽，这些胰岛素会让他的血糖迅速下降。更要命的是，尼克必须参加夜晚的拉练，大雪纷飞，山路崎岖，很快处于低温低血糖的状态，一头栽倒，再也站不起来。杰森趁机逼问他是否杀害了酋长的儿子，得到答案后捂死了他。空军特种兵牺牲的消息很快传开，追击过杰森的大黑彻底暴怒，他发誓一定要为战友复仇。
并请求联邦调查局帮忙监听退役军官的动向。而杰森已经开始进行最后的计划，目标麦肯在杀害酋长儿子时受伤，不得不从空军退役。穷困潦倒、脾气暴躁的他，经常和街头混混打架。杰森嫌弃地看着麦肯，以为他很好对付。大黑突然出现，拉住了昔日战友，将他安排进了安全庇护所。看来他已经查出战友的意外和当年的石油大亨有关。为了避开大黑，大胡子想了一招巧计，他假装公司经理给麦肯打电话，说是空军基地推荐了他，想邀请他参加面试。没有工作的麦肯一口答应。杰森计划在路上安装干扰器，就能躲开联邦调查局的监控。接着又在一辆卡车上安装了控制器。第二天麦肯出门面试，卡车也正好出门，眼镜男也立刻跟在车后。他们要依靠控制器制造一场车祸。大胡子趴在高处，不断报告着麦肯的位置。当他迎面而来时，眼镜男立刻启动干扰程序，卡车瞬间失去控制，在马路上横冲直撞，还进入了逆行车道。最后眼镜一个漂移，卡车直接拦在路中央，麦肯根本来不及刹车，一头撞上去，当场领了盒饭。第三个目标也被解决。可这次车祸却被联邦调查局的人发现，眼镜男很快陷入追捕，结果司机小伙一紧张，将调查员和同伴一起解决，联邦调查员也领了盒饭。这可能会让整个清道夫陷入困境，于是杰森伪造了第三个人的认罪录音，希望尽快释放老白。没想到酋长非常痛快地答应，老白被人带了上来，两人迅速离开沙漠。身为清道夫的杰森被石油大亨逼迫解决2名特种兵，没想到酋长告诉他杀错了人，而兵王大黑也盯上了他，要为自己的战友复仇。这天杰森接到了一个神秘电话，要求他去伦敦和酋长见面，还建议他做决定前先去看看女友。杰森顿时紧张起来，轻手轻脚地上了楼，而女友正安稳地躺在床上，并没有其他人。下一秒，杰森却从女友的头发里拿出一颗子弹，这让杰森顿时起了杀意，谁都不能对他的女人动手。为了女友的安全，他带着女友连夜离开了家，然后把人托付给了老白保护。做完这一切，杰森按照电话来到伦敦，在那里等他的不是酋长，而是他的小儿子。男人将一本书递给杰森，书中的内容正是暗杀石油大亨的过程，这个作者才是真正的凶手。杰森根本不想继续杀人，但老白和女友都在对方监视中，杰森只能准备暗杀计划。最好的机会就是2天后的新书发布会，作者会亲自到达现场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这是大黑故意为他做的陷阱，故意让作者把真相暴露。那么杰森后边的人就一定会催他动手，到时候发布会就是抓捕杰森的最好机会。他提前在现场布置了许多特工，还贴身保护作者的安全。事情似乎在按照他的想法发展。杰森果然来到发布会，大黑立刻命令手下准备行动。等男人一推开会场大门，炸弹顿时起爆，杰森也被冲击波掀飞在地上。大黑以为任务成功，抓住男人就掀开头盔，谁知里面的人竟不是杰森。他马上反应过来，杰森这一招用的是调虎离山。与此同时，杰森已经混进会场，用枪瞄准了作者。等大黑跑回房间时，作者已经被杰森击毙。大黑愤怒地追出门去，眼看着杰森猛然一跃，抓住了对面的楼梯，他手脚并用地爬上屋顶，想要尽快摆脱特工的追击。可大黑立刻掏枪反击，杰森只能冒险滑下屋顶，暂时躲过子弹。通过排水管道，杰森跳到一处停车场，不料这里竟然是死路。此时大黑已经追到身后，他只能放手一搏。杰森退后几步，奋力助跑，然后猛然起跳，朝着对面飞去。结果他砸穿木板，迅速往下坠落。幸好杰森抓住一根钢管，勉强保住一条小命。没等他松口气，玻璃窗外的女人就发出尖叫，这无异于报警器，让大黑迅速锁定他的位置。这下杰森已经无路可退，只能被大黑蒙头塞进车内。大黑带着杰森来到一处废旧仓库，并没有直接解决他，而是询问他为什么没杀作者。他还想知道主导一切的幕后黑手是谁，但杰森一直不肯说真话，即使被枪口顶住脑袋也不说。气得大黑一脚将他踹翻在地，像2人第一次碰面一样，狠狠打击了杰森的下三路。没想到杰森也不恼火，而是告诉大黑，他做这些也是为了救出朋友，他也想要结束一切，回归平静的生活。只要大黑放了自己，他就和特工联手，一起解决幕后黑手。这正好也是大黑的意思。杰森将酋长的地址告诉了他，让他拎着伪造的任务记录去领赏。在顺利通过检查后，大黑果然得到酋长的亲自接见。他默默蹲在男人身边，趁着他看照片时，拿出藏好的匕首，一刀将酋长带走。小儿子被吓破了胆，竟然表示啥也没看见。大黑终于解决幕后老板，又大摇大摆地走出了王宫，还拿走了600万酬劳。等他一出王宫，就被老白和杰森盯上，双方在公路上你追我赶。老白拿出冲锋枪对着车轮一顿开火，单枪匹马的老黑只能下车认输，他也不想再追究前尘往事。3人将酬劳平分后，各自离开了沙漠。杰森也再次和女友过上了平静的生活。这是地表最强
圈套，害得队友惨死当场。熊熊燃烧的烈焰混成一道冲击波，现场瞬间碎石翻飞，惨烈无比。大门被炸出一个缺口，被困人质一窝蜂全跑了出来。康纳连忙和特警小队冲入银行，准备将匪徒等人一网打尽。可诡异的是，等他们走进银行内部，发现满地狼藉之外，竟没有一具尸体，就连监控画面也没有拍到他们是如何离奇消失的，让两人震惊不已。银行行长检查过后发现，金库虽然遭到损坏，里面的财物却没有不见一分一毫，只是沙特王子的保险柜离奇失踪。几人心中更加好奇，保险柜里的东西到底是什么？另一边，一名记者在爆炸发生时无意拍下一名歹徒的照片。经过调查，此人名叫保罗，因居无定所，众人只好去找其女友。出乎意料的是，保罗果真就躲藏于此。康纳先发制人，但保罗明显不是善茬。要不是小帅出言提醒，恐怕康纳已经命丧保罗枪口之下。只有一人的保罗自知不利，想要跳窗而逃，见康纳受伤倒地，小帅只能独自一人追了出去。不想对方先一步抢到汽车，撞开警察后扬长而去。不甘落后的小帅随即抬起地上的摩托紧随其后。然而在一个路口，小帅因为操作不当，导致摩托侧翻当场。小帅无比自责，却也只能眼睁睁看着保罗驾车远去。就在保罗以为自己逃出升天时，不料被一辆汽车追尾，当场失去行动能力。原来是康纳负伤前来，这才在关键时刻将保罗抓捕归案。另一边，保罗的女友同样未能幸免，遭到警局逮捕。在随后的现场搜查中，他们却从保罗女友家中搜出大量赃款，而这些赃款上明显带有警局政务室的记号。换言之，警局很可能有内鬼参与此事。为此，康纳急忙带着小帅赶回政务室调查，发现里面果真少了一大批账款。两人去找管理人员问话，从登记册上查到拿走那批赃款的人正是之前打压康纳的阿彪，这不由得让康纳怀疑阿彪正是劫匪安插在警局内部的卧底。这也就能解释为什么劫匪会知道上次康纳意外射杀人质的地点。康纳急忙将消息带给警长，但他眼神飘忽不定，似乎有所隐瞒。这时他突然接到一通电话，面色瞬间一沉。原来阿彪被人发现死在家中。警察搜查过后，发现阿彪屋内藏有大量的银行建筑图纸以及沙特王子的照片，一切真相似乎已经水落石出。就在这时，一旁的电话突然响起，里面再度响起劫匪投目的声音，而他也似乎早就料到康纳会在此处。说完自己一定会找康纳复仇之后，便匆匆挂断电话。康纳听完内心惊惧不定，而另一边，小帅经过反复观察摄像头，发现其中一个似乎有动过的迹象。为此，破案组迅速来到监控室调查取证。过后发现键盘上留有一个陌生指纹，而比对结果出来后，同样让几人震惊不已。原来指纹的主人竟是顶级黑客阿明。见事关重大，康纳急忙带着小帅准备赶往阿明家中，却不想他们还是来迟一步。就在汽车抵达楼下时，两人听见一声枪响，察觉不妙的两人迅速冲入阿明家中，却发现他已经领了盒饭，而凶手却当着他们的面扬长而去，让人大为恼怒。好在这时两人得知喜讯，陷入昏迷的保罗已经苏醒，两人立即赶往医院，准备问出首领的下落。起初保罗还不愿招供，但在两人酷刑之下，只能全部如实交代。原来首领名叫阿刀，当初在桥下被康纳射杀的劫匪就是阿刀的弟弟，他所密谋的一切都是为了向康纳复仇，但不想计划失败，阿刀生怕同伴出卖于他，这才挨个灭口。如今5名歹徒除了阿刀本人以外，保罗被捕，阿明被杀，只剩下麦克和文森两人还流窜于外。而根据保罗所言，阿刀曾经约他们5人在郊外一栋别墅会面，显然这里将是阿刀完成灭口的最佳地点。为此，康纳等人迅速驱车赶往埋伏，一直等到深夜，仍旧只见麦克和文森2人，而正主阿刀的影子却不见半分，这让几人内心
是一个棋子。显然这句话别有深意。在仔细调查过后发现，当初政务室内政务名单上，阿彪的签字明显与本人不符，显然是有人在刻意栽赃陷害。而最为可疑的便是管理员。小帅很快找到管理员，得知事情严重后，